怎么难过了？哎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我想我特别舍不得大家，所以我来直播间跟你们聊聊天，聊聊天。哦，我不是活的，我是死的吗？难道我是活的？当然是活的啦。舍不得我，哦，我也舍不得你们，这不来了吗？跟你们聊聊天。然后我的房间里面也有很多惊喜的嘉宾来。我们先来第一位，能不能帮我举一下？好了，第一位来了。让我们看看啊，你们还记不记得？看看壮。我是谁？我们的壮玉亮，小白的干哥。壮玉亮。嗓子还好，哎，大壮，哎，他们都叫你大壮，对，因为我记得你不喜欢叫大壮，所以我就没有叫过你大壮，对吧？我记得有个粉丝还托我，就是跟你说，就是，受你的启发很大，对，你给他的光，对，哎，你们就是我的光啊，对，我们看看，哎，下一位，看一下，Hello 啊，这是我们的时尚级的嘛，我们是代表。台下的观众来给你最真实的反馈的，所以特别特别感动。唱得好，唱得太好。谢谢，就是有很多朋友都从外地过来看我，然后现在我们就大家一点一点来聚一聚，合合影啦。然后这两天其实都有很多艺人朋友也来，然后考虑到他们的安全问题，所以我在现场也没有 cue。好多好多都特别特别感动，然后我的闺蜜团呀，我的姐妹们呐。还有他们，对，我们也是姐妹，我们都是姐妹。哎，小菠萝，小菠萝，来来来，哎呀哎呀，来了，时尚唱首歌，小菠萝，星辰大海，大家一定这辈子一定要看一次黄湘琳，我求你们了，真的，我爆哭了，真的唱的巨好，巨美，超级无敌，海豚音都出来了，真的，你唱一句，唱一句什么？《人鱼之歌》，你起一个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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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圆梦了，华仙圆梦了，哇，真的好棒哦！对，梦花园也来了，好多好多好多朋友，巨美，今天真的是绝了。张雪峰老师也来了，他还没上来，他们一直在让我去他们的城市，但是我觉得万一我去了票卖不完怎么办？怎么可能？不可能！真的，这场演唱会真的是太用心太用心了，你们一定要看。啊，我们冰冰姐来了。而且很多惊喜，今天还打了架子鼓，我没想到你还会打架子鼓，太酷了，巨帅，太帅了，太帅了，巨帅，还弹电吉他，巨帅。我也觉得那架子鼓打的有点帅，帅，每套造型都巨好看。谢谢。哇，主要是就是第一场万人，我真的是豁出去了，这两天。太感动了。太感动了。太感动了。下一个来深圳。深圳有没有人买票？有，深圳一堆。你确定吗？我就在啊。哦，我的同学从深圳过来看我，出个镜。那我同学要出镜啊。Hello。哎，Hello， 他是我们同学。从小听到大，他唱歌巨好听。对吧？从小夸到大。大家多多支持。黄湘琳，又美，唱歌又好听。是他说的，让我去深圳。啊对啊，带来深圳。山东，看。现在票都买了，大家去票了，立刻马上买。深圳，下一个深圳。没有人买票哦。有，肯定有。亮哥，什么？谢谢。来，大家看一看。我们好久都没见了。亮哥，我可以出镜吗？可以啊，给大家介绍一下，我的第一支麦克风就是他送的。我的快乐阿粉。小雨特别厉害，特别厉害，今天演唱会唱的特别好。哇！恭喜恭喜！谢谢。然后我们还要合影。好的。那谁可以？让哪个妹妹帮我们拍一下，好不好？拍一下，拍照好看的。好香的花，哇！今天有好多花，好多花。然后小菠萝还在路上，可
可好看了。不要买花了，就买， okay. 就买，啊、不要破费好吗？真的，不要破费了。你配，对的，你值得、哦。我实体装还在准备。好，谢谢，拜拜。天哪！保护小哥，嗯，好。我怎么还听到我的声音？没事，大家不要刷城市了，我知道你们在哪里。我的手机上。他们让我关瘦脸，我现在关了。哦、嗯。要给你拿了。哦，关掉了。可以了吗？我现在是我了吗？我现在已经关掉了。嗨，哇，我的同学，你那么低调。哎，不是你们两个不认识吗？认识吗？不是，许开雄。你啥？哎。妈。妈。啊？给了我。妈。谁？不是。王思威。王思威啦！你在北京啊？啊？他从新疆来看我。好。没有合影呢。好久不见啊！好久不见啊！你们两个无语了，我们一个班的同学啊，我感动，就贵州罗店的同学都来看我，大家都很支持我。怎样？好好聊。贵州话，贵州话。今天从新疆过来。嗯。过来，明天回去。你们是不会讲罗店话吗？讲。对，你在北京啊？哦，不对，嗯，我用了洪荒之力呀、啊，就是虽然说，前天其实可能会更严重一点，然后可能也有，我没有开大眼，我的妈呀，我眼睛本来就这么大，我天生眼睛就这么大，我也没有，我没有整过啊，本人更好看，我眼睛就是这么大的，我真的，你声音也嗓子怎么样？你们觉得我怎么样？嗓子肯定不太好啊。嗓子我就是今天，其实我知道，因为很多人都是因为星辰大海来的嘛，然后我就想把星辰大海唱好，但是我没有唱好，然后今天就没有控制住，因为我看到你们我就绷不住，想流眼泪，就很想哭，然后大家都在夸夸我，特别感动啊。反正但是今天呢，就是大家都很满意。看到你们也很满意，我也很满足了。哦，三亚见。嗯，我们后面还会有音乐节，还会有音乐节，对，有，嗯，所以大家，然后如果大家觉得这次演唱会很顺利的话，明年的话就能开巡演了。我们努力努力，然后你们在网上发我的视频。安利我的那些我都有看得到。嗯，第二天是最忍不住的，因为第一天想着明天还能唱嘛，第二天就是明天已经没有了，今天真的是最后一次了。然后感谢就是每一位从外地就是跋山涉水过来看我的魔星们。你不能促进是不是？就这个要问人的，你不能促进是不是？我在直播。那我们等会儿再单独拍一下。哎呀，哎呀，张雪峰老师，张雪峰老师，在线等会儿，又没有我帮你拉拉人。哇，你快点来吧，你快来！妈呀，我现在才6.7万。那边。哎呀，我好不啊。你胡什么呀？不是，你坐这里就好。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来，坐这儿来，就坐这儿嘛。快来，请坐。他们会觉得我、哎、没有我发了个微博。然后他们会说、嗯、说为什么我跟你是认识的啊？你们哦，好确哦，确实那会儿你们那个节目不太火是吧？别这样的。怎么你们不知道我们两个是认识的吗？我们认识很久了。我们认识很长时间了，好吧？而且那会儿我还在想要不要考研的事儿。对，所以说肖云演唱会，对，所以说那个肖云的演唱会，我必须要到北京来。我是从苏州到北京来，特别感动。然后的话，带着家人全家来支持。哦，他们还真知道这个节目。
爆款了，你当然他们还真知道，还真知道这个节目。啊，对，而且对大家一定要，我如果是你是我的粉丝的话，一定要多多支持黄晓宇。多说一点，老师，我说不出话。啊，对。会说就多说。就是一定要多支持晓宇，真的非常非常非常努力的一个小姑娘，非常非常非常努力，真的。你今天在台上唱歌的时候，我在底下看着。我都很感动，很感动，因为我们大概得有五年了嘛，差不多。对，没有见了。对，五年四五年没有见。去年的时候我也有邀请。对对对对对，去年的时候他在苏州的时候，然后也邀请我，然后那时候我比较忙，没时间。嗯。然后的话，那个这次他的个人的演唱会，然后特意是把我所有的工作都排开，然后的话到北京来支持小雨，所以说我一定要来支持小雨。如果你是我的粉丝的话，一定要去多多支持黄小雨。哎呀，谢谢张雪峰老师把人气涨到了7.9万。哇，是吧？人我女儿，对，女儿好可爱。对，好，我就露个脸，大家一定要多支持小雨啊，一定要多支持小雨。我们合个影啊，对，一会儿合个影。对，等一会儿你先直播吧，你先直播，没事，我不着急。哎呀，我就住在你楼上。哦，哇，好近啊！那我在这哦，我也没练歌，我这两天都没练歌，要不然你会被我吵死了，嗓子哑了。然后我觉得你们就是今天真的好棒啊！我没有想到你们居然把应援口号学的这么整齐，哦，我好感动啊！就是你知道那个全场就是在响起你们的声音的时候，嗯，我有一种就是很莫名的自豪感，就是魔星们真的好棒，而且男粉跟女粉都好多，大家都太棒了，太棒了。还有人求婚了，哎呀，哎呀，哦，我看到了，我刷到了，为什么没有人跟我说？我刷到了一个戒指，啊，我不知道，真的吗？啊，为什么没有人跟我说？是唱什么歌的时候啊？怎么不给镜头？哎，你看看，看看我们导播可能第一次没有经验，嗯，我去刷一刷，那就。哇塞，有情人终成眷属，我的演唱会居然会有人求婚呢！求婚啊！我找找，我今天我看一下吧，我看一下，哦、好像刷到了，确实有人说，有人说，嗯、我刚刚刷到了一个戒指的，女粉在此，是男粉跟女粉求婚吗？哇，太感动了！我去年还在说。我去年说，我羡慕就其他演唱会上有人求婚，我觉得很浪漫。然后今年就，哇，我真的说什么愿望，你们都会帮我实现，我都不能帮你们实现什么愿望，只能在那嗷嗷嗷唱。但是我真的是真的用了洪荒之力，我真的很有诚意，不知道你们能不能感受到，就是包括这个整个舞台的一些设计啊，然后灯光啊。各种各样的，就是我都有在去盯着。加油加油加油！他们让我去上海，去上海是吗？去上海的扣一。好。宇宙无敌，嗯，谢谢。哇，有，好像不多，哎，有了。怎么还有扣二的呀？扣二是要去海上吗？去海上坐船唱。哇，好多地方啊，感觉这样的话开不完。要有什么样的实力才能去这么多个城市开巡演呀？我也好想去的，我也超想去的，真的。我努努力，好，现在就开始弹起来。主办方弹起来了。咱们就是寻起来啊，寻你都要来，不来呢就寻不动了。开35场，不止35场，要开100场。大家都在等我直播，哎，有点不好意思哎。没事，你们不用说悄悄话的。没事，你们可以夸我，可以夸我，嗯。好美呀、啊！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什么？你为什么没有把？加入我们大实话。喊成乌鸦嗓子那哥们儿给叫了，我把那个纸了，那个气氛那个。
这样夸了一晚，你让他们在那夸一下，然后我跟郑雪峰老师们拍照正好。好，来给他们夸，开始吧，来来来，让我先夸，让我先夸，让我先夸，就是我觉得人活着一辈子，人活着一辈子，一定要一定要看一次黄霄云的现场演唱会现场，就是我们拍的视频真的传递不出来现场那种震撼，我求求你们，巨美，你知道吗？就是穿了一个小纱裙，可好看了，搁那就是弹着吉他一边，不是也弹着钢琴，一边弹钢琴一边唱歌，然后哐又换了一个造型，然后又上来哐哐那个弹吉他，然后哐哐一顿架子鼓，然后最后一个造型就是又。就是反正很美，然后唱的又巨好听，唱的巨好听，然后他今天比昨天多说了很多话，今天现场就是说的都不行了，说的爆哭。小菠萝吗？是我话有点多了啊，壮哥。啊，我壮哥的话更不多，壮哥。就是就反正你们都知道的，就是一晚上好听已经无法用言语来形容了啊，惊为天人，就仿佛什么了，就是在这个世界上我已经对对对，反正就是我今天看完之后，我现在这个位置上先爆哭了半个小时，人都走过来在那哭，真的巨好看，唱的巨好，无与伦比的美丽啊。对，我还能从哪儿夸呢？就是又唱又跳又电吉他又架子鼓，完了之后，又各种强混啊，又各种自己原创歌曲，然后各种海豚音，然后今天最后落幕的时候，唱完《星辰大海》的时候，他一下去一转身，那个他就是一那个大屏就是显现出他那个脸的时候，我真的绷不住，我真的爆哭。这个大姐是谁？这个大姐，等一下，他们那边在拍照，好不好？那边在拍照。我先说一下今天演唱会的真实的感受，好不好？郑州、长沙，你也爆哭？是的，粉丝是粉丝。上海，真的绷不住了。真的绷不住了，谁能懂啊？我觉得你们一定能懂，我觉得你们是最能懂我的人。来，交给你。Okay, okay, 谢谢。大家好 ，Hello， 我是肖云的同学，是他贵州的老同学。我今天我是特地从深圳就是飞到北京去看的演唱会，之前他在广州开的时候，我错过了那一场，就感觉很遗憾。但是我来北京看完的感受就是特别的震撼，他现场的表现力特别，感染力特别强。真的，他唱歌，就是、他那个小铁肺就是小巨肺，知道吧？太牛了，对吧？对吧？哇，他好多歌我都唱，就现场听着好好听啊！我就回去要听单曲循环好几遍。他小时候他音乐力表现特别的那个强，他就经常去在学校在学校的各种舞台上就是大展魅力啊、就。大家都知道，全校都知道他唱歌特别厉害，都愿意去邀请他在台上进行那个演出。对，就肖云，就是在我眼里是特别特别棒，这艺术天赋特别特别强的一个女孩子，所以我们关系还是就有我挺好的，就是我的名字啊，他在前面，肖云在忙着跟粉丝见面。大家一定要来看他线上的演唱会啊，比如说明年他巡演，我劝他是来深圳啊、上海这些大城市，人也会更多一些嘛，也希望大家把排期排起来，多支持啊。我不知道今天二号的，我们二号今晚的粉丝有没有在现场听到他说的话，他说此时此刻你们比台上的我更耀眼，他说是。今天最重要的组成部分是我们，是我们大家一起组成这舞台，我真的非常的感动。我们现在来看又有老师，你稍等一下啊，我在直播，在直对对，可以帮我拿一下吗？坐，随便坐，当自己家一样。真的吗？这位是丽丽，就是我们的头号魔星，然后来看看熟不熟悉啊？新生请指教。是不是我们都是好朋友，都是好同学。Hello，Hello，Hello，Hello。大家一定要支持肖云的演唱会。都是从外地过来看我的。你是从南京来的吗？没有，我就在北京。哦、
我没事，也很感动，很感动，好吧？只要来看的每个人都很感动。嗯，辛苦了，今天真的辛苦了。没有没有，很开心。但是还是很震撼，震撼。还好你们今天来了，还好你们是今天来。怎么说？因为今天唱的比昨天好。啊，没关系，都很好。不太强了，你怎么做到的？我哪有状态不好都能唱的那么？哪有啊？你能不能那个把你嗓子用了？记得那个。嗯，可以呀，报个班，学费交一下。开玩笑，各位，真棒，谢谢。哦，他们之前有刷到过你唱歌，是吗？嗯。哇 ，OK， 来。广东姐姐超级喜欢你，啊，来广东，谢谢，来广东，我们刚去过广东，对对对，广东那边。广东哪里？我的老师，就是广州啊。我们广州不是去年开了吗？去年嘛。对呀，啊。对呀，啊，已经一年了。嗯。老师。对呀，啊。嗯，我在直播，你可以入镜吗？可以啊。嗯，来给大家看看我高中高中的声乐老师，哎，帮我拿一下吧。曹翔老师，大家好，谢谢你们支持肖云。曹翔老师也来看我了，特别特别感动。然后他还带了很多的师妹们过来看我。嗯，谢谢。那你们？我们合影吗？你们要跟肖云长？那就跟他们说一下，我再播五分钟。好 ，OK。我再播五分钟，这样我怕耽误你们时间。你们一会回去注意安全啊，太晚。现在就不要让我唱歌了，家人们，我现在唱不出来了，我嗓子哑了。我已经把我最好的状态留在了舞台上，然后真的用了洪荒之力了。请我吃火锅，请你们在哪里吃火锅啊？现在你们在吃火锅吗？在哪里啊？他们在吃火锅吗？我等一会儿还有庆功宴呢，然后今天乐队老师们也特别的开心激动。其实我本来想庆功宴的时候就是直播，这样你们也能见到马克老师啊、乐队老师什么的。我们拍 vlog 吧，到时候。因为我的朋友们都从外地来，还在这里等我。海底捞吗？他们在吃海底捞。在哪里呀？我去找你们吧。我不能这样，我不能这样，不能。太狂野了。到时候他们一定去。啊，不行不行不行，没有，我开玩笑，不能这样。万一到时候出什么事故了不好。哎，我在远方陪你们一起吃，一起吃啊！我的心在你们那边。哎，我的牙这样，就只有一点点了，牙缝。你们眼睛不是吃吗？凉。我下次在哪里开呀？就是我看到你们都想让我去江浙沪那一带吧，那我们可以考虑一下，是不是可以？因为好多模型都是从南方过来的，我知道你们特别不容易。不要给我牙缝劈大好吗？你是黑粉吧？黑粉请出去，出去！哇，在哈尔滨开，那我这个衣服是不是要斟酌一下？我会不会呛着鼻孔都在冒气呀？哦，算了，我真的很想去啊。多拍点照片，好，有的。鸟巢，真的假的？哇，我们看一看吧，我们立个 flag， 看我们要走多久才能走到鸟巢。很快了吧？我觉得。哎，你真很快乐。我先预约一张票。嗯，好，你要买票吗？买。哇，你太好了吧！我要第一排的票。哇，谢谢你们买票的支持我。哇，我的朋友真的都是来买票支持我，太感动了，我的妈呀，受不了，眼泪哇哇掉。嗯，
然后又不能好好招待他们。谁送票啊？你送我票啊？你给我张票呗。咱们要考虑考虑主办方，好不好？没事。你是小菠萝粉丝啊？哇，小菠萝，哇哦，小菠萝就在这儿，小菠萝可好了。觉醒时代什么时候发？下周几号？啊？五号？嗯，有可能五号发。觉醒时代，来贵州开呀！我也想去贵州开，贵州毕竟是我家乡。嗯。月牙湾还没录呢，嗓子坏了，没坏，得养一养吧。大家晚安喽，大家晚安，你们回早早点休息，时间不早了，11点钟了，下班吧，下班，11点钟，去看视频，你们不是很爱8K哥吗？去看8K哥的视频，我也去看。还有哪位模型拍的自拍啊？我都去看啊，超话什么的，你们发的那些视频我都有看，谢谢你们。好，晚安，宝宝晚安。好，晚安，我走了，拜拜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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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